哇，现在连金币都开始拿出来那个啦。金币呢，就是可以获得真受影响的一个数量。那做运营活动取得了哈，所以今天这集的重点金币、白珍珠。那白珍珠运营活动手的时候可以回报2倍哦。哎，所以得到金币之后就可以让你得到金币。在说什么？目前的榜单。我看一下我没有，我看看，我看看，应该有吧？啊，在这里，哦，像这样，有没有？哇！真不愧是当关手游呀！啊？谁抢了你的位置？而且他还打错字，有人抢了你的位置。我现在可以广播了耶！爱人爱我，不爱我，这什么名啊？哎，我怎么真心真心的会？哎，这首歌是这样唱吗？爱我的人真心的不能再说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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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。很久没有听这首。哎，我记得他是这样唱哎。爱我的人真心的你不会，我竟然被爱着。可是我忘记他的歌名是什么。很像就叫这样的，爱我的人从来不后悔。爱我的人真心都不……不对啊，很像不是叫这个歌名。好，把它带走吧。我们一集大概一半哦，那下一集就可以第二半写出来了。